我们现在来到是某告神木，现在看到的是我们神木学的3朵花，掌声一下！广告神木的5路财神，耶！你两个厉害，睡了。来，给你，嗨！那把波，那把刀，乖，你把花用笔，哎，不贵嘞，啊，来，我那个淑珍姐出来，我是用录影的，哎，我是用录影的。来啦，小娟这边有帮大家录影哦，要嗨一下哦。好听呀！来后面的美惠姐来，我有录影哦，耶！小心，来，你别个哭啊，别个哭啊！你要怕北英雄的就快行哦，苏小姐来耶！都湿了。来哦，不要，小娟在录影哦，嗨一下耶！耶！你无把口罩脱落啊？嗨，好行。来，阿公有啲录影哦。来，口罩脱落，耶！大家鼓笑亲，耶！好，不要来，我们的彭姐有不一样的感觉哦。简直有的安东尼，耶！要走钻这个洞就代表要减肥了，丽丽姐来一点。耶！好厉害了！对呀，你好厉害！来，金兰姐、秀兰姐，怎么都戴个口罩这样耶？后面还没有人啊？不会，
来来，后面还有人吗？福哥来哦！来来来，福哥你休管啊！来来来，福哥耶一下耶！出头天啊，出头天啊！来来来，红哥耶一下，出头天啊！耶，出来啊出来啊！我家伟哥没来啊。伟哥，伟哥耶一个，耶。